台湾人爱吃烧肉，但疫情爆发，已经2个多月不能，好好内用，一宣布降级，台中知名乌马烧肉电话被打爆。乌马支持防疫，响应国家政策，现场禁止饮食，全面提供外带服务。民众好失望，业者在降级前一天急转弯宣布不恢复内用，8月2号前维持外带。会想啊，但是最好还是再等一下，最担心的是还是让我赞助的感染者出来。这么久了，其实也蛮习惯的啦，都习惯外带了。对啊，健康比较重要。还有连锁火锅店，清景泽主打平价锅物，是不少人的口袋名单。同样基于防疫维持外带营运到8月9号，全品相8折。这是一个很辛苦的决定呐、啊，那我们还是以防疫为优先，以目前的情况，我们的业绩大概跟疫情前。 相较的话，只剩20趴。另外，同集团的茶六烧肉也比较办理，等餐饮龙头王品牛排已经做好准备。除了全面消毒外，也装上隔板，安排客人梅花座。还有鼎王麻辣锅，同样也在27号恢复内用，希望生意回流，转亏为盈，也配合防疫。记者林斌、李云杰台中报道。